他这随便的上上，西瓜的、尖椒的，他这大白菜、小白菜，这个爱那做他就说，不，老这了呢，他吃这个松冬子，一冬啊冬子茶。我们全县呢，从那个精准扶贫开展开始解决了3029户15110人的这样一个脱贫摘帽的消除绝对贫困的这样一个工作。现在我们目前呢，我们贫困户的收入达到了8200元左右。